原来三公一心真爱甲各性各种，真正是针对教育会考成绩需要加强学生特色甲环境的部分，来调整教学方式，激发学生兴趣。现在是进步真多，展现真好的成果。这款无放弃任何一位学生的理念，嘛得到教育部长公开表扬。今仔日广府特别邀请四位校长进行成果分享。而且结合还要有产出，产出之后呢，校长还要负责到处去捐款。结合嘉宾的产业加宗教特色，将这笔基金课程各省各中学习变也搁较多元，带动着整体学生会考成绩进步。这款无放弃着任何一位囡仔的理念，嘛展现伫咧三公一心，结果进来各中的教学顶头，来得到教育部表扬。减息的成绩吼，超过15%。这高比例在全国来讲还算是非常优良的一个学校，让我们小朋友在我们南投县的学习都能非常正常，甚至于非常快乐，以及非常有成就的在成绩方面的表现。依照着学校的环境条件，这个学生的特性，为囡仔来打造着属于家己的学习目标，包括提升着阅读能力，引导囡仔主动学习。找到读最趣味者等等，嘛互相来做着分享。荣获啊全国的磐石奖，我想这个磐石奖这个阅读的推动啊，对于孩子的理解啊，非常的一个重要。所以啊，从这边开始做一个打底。另外啊，奖励这个部分呢 啊关怀奖励。自主学习就是学生他利用晚上的时间到学校，那完全不用缴任何的经费，由我们学校老师来义务担任义工人员啊，陪着学生学习。那学校也买了一套软体，那他如果说国英数字是哪一科比较弱，他可以利用这个软体来学。学习哈，馆长嘛特别编列着配合款，等教育部经费呐通过，会补助着四间学校，包括资讯的设备，这个英语听力广播设备加等等，拢总达到40万作为着奖励，希望带予学生更加好的学习环境。记者林雨欣采访报道。